天的案子，那当然反诈跟诈骗是大家现在听了就觉得很生气的议题。可是于天的女婿陈建呢，他参与了这个诈骗集团犯罪被逮了，在第一时间他还捞出来说他是于天办公室的特助这个名片。那我们也稍微去爬文了一下，过去其实包含了于天他的这个过世的女儿院，其他也曾经透露过丈夫的工作应该是承包政府标案的建商，只是不知道为什么摇身一变现在看起来他是诈团啊的一员。没有违和感啊，政府就是诈骗集团，他承包刚刚好。哇哇，要加问号吧。对啊，对，诈骗集团吗？我们帮兵哥不断的免责声明一下。对，那当然这个董哥，民进党的回力标是会来啦，只是这一次真的是来的又急，而且还狠狠打脸呢、欸。因为大家讲到于天这个案子，第一个就想到徐小欣已经被打了快一个月了，对、哦、那就是她老公的姐姐的老啊的跟姐夫啊设了诈骗集团，然后就开始打啊、哦，现在打就打到哦已经天荒地老，意思就是不管直接明示或暗示，就是徐小欣就是诈骗集团，就是参与啊，就变成他们全家都是这样的人。那现在碰到于天，于天这个是更亲近的，啊、比徐小欣的那种关系更亲近的，就是他女婿，啊、哦，那现在当然很多人就不讲话了，啊、哦，为什么要打徐小欣？其实我们节目也讨论过，因为他是现在立法院国民党的第一战将嘛，他拿出来啊、哦，掷地有声，他在媒体或在啊、哦、所有人来采访他，他讲的东西都是有料的，啊、哦，跟过去国民党很多民意代表那种在鬼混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民进党就觉得很烫手。好，这个人很难缠、嗯。那徐小欣当然他有刁钻，好、哦，他就是哎、欸、很懂得网络上的操作，好、哦，民进党最擅长的东西他懂，好、哦，他看明白知道怎么去反击，所以对民进党来讲，哦，抓到这东西就一路打他。可是今天于天这个是更严重的，好、哦，这个比徐小欣那个更严重，因为从以前就知道了，好、哦，你刚提到了啊、哦，就他太太以前就提了，我老公都在做政府承包、啊，对啊，你承包政府。于天当民意代表当这么久了，十几年了，对不对？那你做政府的，你不会自己都觉得不好意思？照讲，不管有没有利益回避，你都要避嫌啊、哦。因为于大哥在啊、哦、尹继谦人很好，人缘很好，可是他的开销很大，大家都非常清楚。于天说：“我年纪这么大，我们家哦一个月的开销大概40万。”嗯，这是他几年前讲的，现在当然不止现在。现在通膨大概50万了。对。哇，那为什么？因为他很疼小孩，小孩年纪很大了，都还是他在养。小孩年纪都很大了，都还在，所以哦，他等于说他真的是一个好爸爸了。哦，做到老做到死都要做哦，就是可以讲这样。那如果照这个案子的话啊、哦，这个陈建过去就在包政府工程，没有人去查、啊。他老婆这样讲啊，你这样就会有问题。那现在呢？现在我觉得就是怎么样，胆子越做越大，因为政府毕竟有些东西还是你要做什么案子要公开，要转几手，要公开，要上网啊、哦，因为现在都要求公开透明，所以你可能赚的钱没有那么顺手。嗯，那赚什么最顺手？当然啊、哦，现在台湾最流行就诈骗集团，什么都能骗了、啊。我周遭有个朋友聊天说啊，你也被骗过，是就真的一堆是这样被骗。哦，啊，很多被骗的不敢讲，因为有些人是有头有脸啊、哦，不好讲。可是可以看到了，哦，像他这个案子，大家所讲到就是回力标啊，民进党这些人，还有他那些立媒，哦，这立媒打徐小欣已经打非常久了，哦，每天无中生有，然后哦，或者有一些捕风捉影，哦，然后就大家就打得非常开心。现在碰到了于天，啊、哦，那于天虽然刚刚卸任立委，可是他在政坛的影响力无与伦比。好、哦，他是政国会里面的大哥大，好、哦，那现在就不敢讲他了，好、哦，然后就碰到了，就大家就开始闪躲了。那如果照同样的标准，哦，当然是很清楚，于天跟陈建的关系比徐小欣跟他老公的姐姐的关系更密切嘛，哦，就简单这么讲，于天是这个。哦，陈建他儿子的阿公嘛，简单讲就这样，就他就是于天的女婿嘛。是啊，啊跟那个徐小欣的老公的姐姐的老公。对 对, 對，所以那关系当然就更密切了，非常多。这简直是过年必考题耶，你要教他什么的这种题目哎。是、哦，所以啊、哦，他们现在立营的人啊、哦，现在就每个人就啊、哦、就讲不出话来了哈、哦。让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，在台湾啊、哦，情况一直是这样。为什么？因为民党掌控多数的媒体。
很多朋友说啊啊，同样那个，我告诉你，他们不会谈哦，表示台湾的多数媒体就不会谈，就好像我刚举那个例子，台湾多数媒体就不会谈，权贵大火烧死六个人，为什么六年多还判不下来？你每年大家都要来跟他追掉一下，为什么两年、三年、四年，现在一审都还没判下来？为什么？你听我讲，我是很气啊，我里面没有一个烧死的人我认识，但是我很气啊，为什么是这样？对不对？哦，因为权贵的老板是一个媒体大亨哦，原来是这样哦，哦是绿营的媒体大亨哦，原来就更这样哦。那绿色的掌控台湾的媒体，所以很多事情是不能谈，故意不谈，让大家忽略了。那大家想想看，在台湾有什么东西是公道的？至少媒体，我自己所哦干了一辈子的这个行业里面，它现在的越来越不公正，非常严重。加上司法，民进党靠的就是掌握媒体跟司法。所以他很多东西，你今天看徐小新这个双标，那宜天这个案子就大家就不敢谈哦，那他其实是被活逮，你看他想方设法，宜天早不是立委了，对不对？二一幺就不是了，他身上还要准备我是宜天的助理，啊你看啊，再拿出来哇，大家看，哎、欸，宜天在我们新北是有影响力的，好、哦，至少新北还有很多立委，哦、都是民进党的，还有很多议员是民进党，希望。他的意思就是说，啊，我是宜天的人嘛，你这个就放我一马。当然，意思就是这样嘛。好、哦，那准备如果出去要谈，好、哦、跟政府或跟警察或跟其他人谈，这个名片一拿出来，哇，宜天的助理代表宜天嘛，好、哦，他就有这个功能啊。所以你今天看到了民进党如何在地方上借势借端，那这个的双标，它其实是何其的严重啊！让大家来比较一下，刚刚也讲到了，一个是女婿，一个是这个老公的姐姐的老公。那这个是在亲戚关系上面的比较，那孰亲孰比较没那么亲。那再来看到的是在回应上面的比较。来，于天说，我怎么可能会事先知道这种丢脸不光彩的事？他也不可能会跟我讲，不管外界怎么说，政治我不管了嘛，现在就是当个平凡人，所以他该关多久就多久。还有我们刚刚热心的网友帮我们补充的玛丽亚平也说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就关到死没关系。来，当这种话讲出来的时候，绿营逻辑会告诉你大义灭亲啊，好棒棒，做得好，真男人，真有 guts。 当徐小新说整件事情莫名其妙，到底关我什么事，我的立场就是大义灭亲，如果亲人真有犯法，就是该抓该关没问题。这个时候徐小新突然变成了次元刀切割，还说呢包庇犯罪，难道人家帮你按过赞，你现在居然敢说不熟吗？韩明哥，我一直觉得绿营的逻辑真的超奇怪，特别是黄杰那个逻辑也是，我真的不知道他们在胡说八道些什么东西，我实在是搞不太懂。就是其实这件事情非常简单，我对黄那个徐小新跟对于天大哥的标准完全一样，就是像徐小新的事情，他大姑发生什么事情，你们就去查嘛。如果徐小新有涉案，就把他抓起来关嘛，就这么简单的一件事嘛。那同样的，我其实你问我的话，我会告诉你，我认为于天大哥根本不知道女婿在外面搞什么鬼。我认为是这样，嗯，因为女婿在外面搞什么鬼，有几个丈人会知道？我讲这话，对啊，而且于天大哥本身也很忙，他很多事情要顾，他怎么会去管女婿在外面干什么？所以我认为他不知道也合情合理。但是，因为绿营过去是这样质疑徐小新的，你们是用这种标准去检验徐小新的，那就麻烦你用同样的标准去检验于天，我觉得这个很合理啊，对不对？你们就去查嘛。我觉得查了半天，你证明于天根本完全没涉案，不是更好吗？嗯，就是这样啊，证明于天没涉案，证明李亚平没涉案，这样不就 OK 了吗？问题是你们碰都不碰，四叉猫你死了吗？文朗东你死了吗？你去查、啊，对不对？你们可以去查查看啊，看这个陈建跟于天之间有没有什么联系啊？看于天大哥过去有没有做什么奇奇怪怪的事情、啊？那是因为陈建想要有联系、啊，然后不就亮出名片了吗？是啊，其实有啊，因为我讲一个。第一个啦，我们都知道那个名片是干嘛用的，就是在外面，老实讲，护身符啦。对，就是护身符，在那边假装我背后有人啊，对啊，然后就靠这个去打官司，就是找关系、拉关系啊，做生意啊，很多人都搞这一套啊。那讲得更难听一点，他有没有利用这张名片在外面偷抢拐骗？谁晓得？没有人知道、啊。所以这个是不是基本应该要去调查？老实讲，就算民党不查，于天大哥自己都应该要去查。为什么？你怎么知道你女婿打着你的招牌在外面做了什么乱七八糟的事情？你要去查，这是你个人的名誉问题啊！所以不止民进党要查，于天也要查。
这是你们本来就应该要做的事情，结果民进党完全不做，然后还在那边鬼扯一大堆，说哦、因为那个于天跟徐小清不能比，于天不用查，徐小清才要查，这什么逻辑？然后黄捷更好笑，叫徐小清如果辞立委的话，于天就辞新北市民。要怎？哎、欸，请问要怎么辞新北市民？我不知道，就搬家嘛。哦，还是移民这样子。对啊，就搬家搬到台北市就不是新北市民嘛。那胡说什么东西啊？黄捷，你讲的是人话吗？还是因为民进党现在流行狗腿，现在讲的是狗腿话？我不晓得，我不知道这什么意思啊。而且我老实说啦，就算于天今天真的有涉案好，中华民国的法官也没有资格叫于天不当新北市民，好吗？哪一个法官有这种权利？嗯，你黄捷是算哪根葱啊？你什么玩意儿？你凭什么叫于天不当新北市民啊？你凭什么代替他去回答这个问题？我觉得他还真有底气，因为他当初叫赖清德要去解释那个劳力，是赖清德解释了，所以他觉得他可能呼风唤雨嘛。赖清德解释了什么？解释劳力士。他什么也没解释啊？请问一下，哎、欸，你说一只手表不见了就不见了，你说当初买不到十万块就买不到十万块，你当初买不到十万块，请问一下现在多少钱？你有种拿去见价啊？搞不好现在变二十万了、啊，搞不好变五十万了、啊，谁知道？哎、欸，三十年前买八万块的手表，你觉得现在值多少？你们自己去看，这是名牌表，不是一般的烂表、啊。所以，我觉得赖清德什么也没解释啊，他哪有解释什么东西？那请问一下，他赖皮寮解释清楚了吗？什么也没有啊。所以我跟你讲，黄捷其实就是被逼急了，因为他根本不知道怎么回答这个事情，所以只好在那边鬼扯瞎掰。然后就反正他念之在之，就是要把徐小清干掉，所以拿了一个非常奇怪的比喻，叫徐小清去辞立委，然后于天辞新北市民，什么鬼啦？这到底是什么胡说八道的东西啊？所以你看，这种人都能够被民进党认为是后起之秀，把他延揽入党，而且努力栽培，然后这种人觉得自己是中华民国的精英，真是丢人！拜托你们赶快去成立台湾国好不好？中华民国没有你们这一群烂货。你也和我一样爱吃米食、面食、甜点以及手摇饮吗？我特别了解你的烦恼，所以现在要跟你分享一个可以放心享受美食的超级好物，就是这个每日完胜白胜豆萃取物口含定，餐前30分钟一次吃两颗，吃大餐 so easy。旺旺出品的这一款每日完胜白胜豆萃取物口含定是柠檬红茶风味的，像这种夹链包设计哦，特别严选了北美优质白胜豆，获得了美国 FDA 的认证以及 GIS 健康许可。这个成分呢，其实是很天然，而且品质安心有保障。所以现在就赶快上快点购，为自己的健康、自信与美丽下单。很重要的是记得输入推荐代码，因为会有额外折扣。